马娃台风目前的位置在台湾的东南东方，大约660公里的海面上。现在的强度是中度台风，在过去一段时间，暴风半径有略微扩大到300公里。而预计在今天，马娃台风会持续朝比较偏西北的方向移动，但是它的整个移动速度已经开始逐渐的减缓下来。尤其在今天一直到明后天，由于整个岛里气流不明显，所以可以从图上看到，明天的位置到后天的位置都还停留在我们东南方的海面上。那预期再到了礼拜4、礼拜5之后，台风会以从我们的东方外海北上的这个路径，几率是相对比较高的。但是呢，我们同时也要注意因为这段期间导引气流都不明显，所以台风它北上的整个距离，可能还有机会再偏西或偏东一点。那这个距离台湾距离的远近，就会影响到时候风势跟雨势对我们影响的程度。所以提醒大家，未来2天都还是要多留意我们最新的整个预报资讯。那目前预期台风几乎在我们的旁边，会影响到持续到至少礼拜4到礼拜5，一直到周末之后，才会随着导引气流的带动而逐渐远离。各位朋友，大家早安。这个星期影响台湾的天气重点就是今年第2号马娃台风。预计未来几天，马娃台风会先逐渐向台湾的东南方海面接近，再以非常缓慢的速度由我们的东方外海北上，这样的路径几率较高。那在未来几天，它的外围环流也会逐渐为我们的东半部、北部地区带来阵雨的现象，而同时在台湾各沿海，风跟浪的状况也会相当的明显，提醒大家一定要特别注意马娃台风的最新动态，并多留意天气的资讯。我们首先从台风路径图来看马娃台风的现况。以今天早上8点的资料，马娃台风目前的位置在台湾的东南东方，大约660公里的海面上。现在的强度是中度台风，在过去一段时间，暴风半径有略微扩大到300公里。而预计在今天，马娃台风会持续朝比较偏西北的方向移动，但是它的整个移动速度已经开始逐渐的减缓下来。尤其在今天一直到明后天，由于整个岛里气流不明显，所以可以从图上看到，明天的位置到后天的位置都还停留在我们东南方的海面上。那预期再到了礼拜4、礼拜5之后，台风会以从我们的东方外海北上的这个路径，几率是相对比较高的。但是呢，我们同时也要注意因为这段期间导引气流都不明显，所以台风它北上的整个距离，可能还有机会再偏西或偏东一点。那这个距离台湾距离的远近，就会影响到时候风势跟雨势对我们影响的程度。所以提醒大家，未来2天都还是要多留意我们最新的整个预报资讯。那目前预期台风几乎在我们的旁边，会影响到持续到至少礼拜4到礼拜5，一直到周末之后，才会随着导引气流的带动而逐渐远离。所以这段时间提醒大家都要特别的注意。不过，我们先从卫星云图上来看，可以从云图上来看到，马娃台风呢，它的外围环流其实相当的宽广，但是今天因为它距离我们大概还有600多公里，所以目前台湾的上空都还算是马娃台风外围沉降气流影响的范围，天气大致上都相当的稳定。那预期今天只有一些零星的外围环流会对东半部迎风面或北海岸这个地方带来短暂零星的降雨。但在这样子的比较高压气流沉降外围环流沉降的效应之下，我们今明2天反而要特别注意的是，在西半部地区温度还是相当的高。我们可以看到，预测今天的高温在西半部地区几乎都可以来到34、35度，那东半部地区相对低一点，不过也有29到32度。那今天要特别提醒的是，在台南、高雄的这一带内陆地区以及竹苗地区可能会出现超过36度左右的高温，要提醒这些地方朋友特别注意。而预计到明天，整个台风外围环流沉降的作用还会更为明显，因此预期明天在西半部地区，尤其是新竹以南的高温还会比今天更高，特别是在我们中部地区是有机会来到36甚至37度的高温所以要提醒西半部的朋友，虽然台风在我们附近，但是反而要注意到的是天气特别的炎热，要特别留意高温的影响。那此外，金门地区的温度也是蛮高的，也要提醒金门的朋友留意。
而在降雨的部分，我们看到刚刚从云图上可以看到，今天因为是受到外围沉降气流的影响，所以整体来说，台湾大部分地区都是以比较晴朗稳定的天气为主。那只有在迎风面，北海岸、大台北东侧，然后还有宜花地区，可能在有一些零星的对流移入的时候，会有一些局部的降雨。而另外在中南部，则是中午过后，山区要留意有点午后雷阵雨。但整体来说，今天的天气大致上都还是相当稳定。而到了明天，随着台风更为接近，外围环流带来的降雨又会再变得比较多一些。在大台北地区、宜花地区啊，甚至东南部到恒春半岛，降雨的状况就会比今天来的增加。那明天要注意的是，在宜花地区可能就会有局部大雨的状况出现。而目前，如果以台风现在的路径跟速度预估的话，在31号到1号将会是台风相对离我们蛮接近的一个时候。那在这段时间，北部地区、东半部地区降雨的状况又会再更为增加。要特别提醒哦，在周3到周4这段期间，东北部地区以及北部的山区可能会有局部的大雨或豪雨出现。那大家可以看到，因为马娃台风移动速度很慢，所以迎风面这个地方降雨都是蛮持续的，所以要提醒迎风面地区的朋友多加留意。而预计到了礼拜5，随着台风慢慢的北上，大概到我们台湾的东方到东北方外海这一带，整个风向会略微的转变，成为偏北风。所以到了礼拜5的话，整个降雨的迎风面会变成是在我们北部的山区。那在这段时间，西半部地区大部分受到的影响不大，那但是还是要留意午后会有一些山区的短暂阵雨。那除了雨跟高温之外，我们其实在这几天一直不厌其烦的提醒大家哦，马娃台风它的强度蛮强的，而且它整个外围环流很宽广，所以这几天已经陆续为我们带来长浪的现象。目前在台湾整个东半部的沿海都已经观测到相当显著的浪高，尤其在我们的兰屿以及台东浮标都已经观测到超过6米的巨浪。而在我们现在东半部的沿海观测浪高也都有来到3到4米，而预计这几天随着台风更为接近，各地的浪还会再更加增大。预期在今天的下半天之后，包括整个台湾各沿海的浪都会再增加。所以目前虽然台湾海峡这边看起来风浪都不大哦，但是在下半天过后，整个浪会开始增加。那预期可能从今天晚上到明天，台湾各沿海的浪都有机会来到3米以上。那尤其当然是我们东半部地区的浪都有机会到5、6米以上。好，那除了浪之外，我们也要特别提醒大家注意，刚刚可以从云图上看到，台风的外围环流相当宽广。那虽然它离我们有一段距离，但是它整个风势的影响也还是会相当的明显。那在今天的话，离台风最近的兰屿、绿岛地区，可能预计会出现兰屿、绿岛以及恒春半岛地区预计会出现19到10级左右的强阵风。那在今天的话，其他地方的风力还不明显，但是到了明天之后，随着台风更近，整体的风力都会再更为增强。那我们要提醒，其实今天的话，在桃园到嘉义地区，然后以及澎湖跟就在澎湖地区的风力也会是有逐渐增强的趋势。那明后天的话，整个风力还会更加的明显。我们是想要提醒大家，其实可以趁今天天气相对比较稳定的时候，赶快去固定一些挂在室外的比较易坠落的悬吊物，还有一些看板等，要把它先固定起来，那以免明后天风力明显增强的时候，才不会被台风的风力造成一些吹落，或者是有一些倒塌的状况。好，那今天要提醒大家的事情相当的多哦，主要是因为马娃台风它离我们的距离蛮近的，而且强度也很强。那虽然预计它是从台湾的东方外海北上的几率比较高，但是在这个礼拜，从今天开始一直到礼拜5，都会持续陆续的感受到它的影响。在东半部地区要注意降雨的部分，而在各沿海要注意风的部分。那浪也是特别的大，提醒大家要多注意气象局的最新资讯，并且留意安全。那以上是今天上午的天气说明。